안녕하세요. 저는李春基입니다. 现在为您报道一则紧急插播。由于僵尸病毒蔓延，政府因病情而将第二教学大楼列为封锁区，于1小时后关闭。第二教学大楼于1小时后关闭。疫情检索人员会在各大出入口设立检索站。因僵尸无法思考，为了确保逃出民众皆未受感染，我们会在